滚！皮囊，这都是谁干的？也太没素质了！富贵，我们到前面看看。奶奶，你看我站的多高！爸，别乱动，奶奶给你整个好东西。爸，拿着这个，奶奶给你拍张照。不要不要，这个不好玩，我要玩别的。爸，你干嘛呢？奶奶，我在打水漂，你等着，我再扔一次给你看。富贵，我们得赶紧找到这些破坏公物的人，阻止他们。皮囊，快看那儿！奶奶，你看我扔的多远！不愧是我爸，力气就是大。阿爸，你应该也玩过瘾了吧？要不咱坐下歇会儿？不行，我还要玩。快住手！不好，宝，快坐下，有人想抢咱们的座位。宝，快坐呀！奶奶，请你管管你孙子，这公园里的东西都是公共财物，不能随意玩耍破坏。呀，你家住海边啊？管得这么快？这公园不让人随便玩，那还叫公园吗？爸，咱们走，不理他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怎么油漆没干？这油漆没干，怎么连个指示牌都不知道做？奶奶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刚刚被您孙子扔到河里的，应该就是指示牌吧。